好，相信最近大家應該不少人換新手機啦，不論是換上最新的這個 S24 Ultra、S24 系列，或者是上一代的保值神機 S23 Ultra， 或是各式各樣的 A 系列啊、M 系列。總之，今天的影片就來介紹我剛拿到三星手機時呢，我一定會做的設定，就是一定會調整的手機設定，和一些必安裝的 App， 讓剛加入三星大家族的一些新粉給他們一點指引，以及也讓使用一陣子的老手可以看一下說哪些設定或者是哪些秘技你還不知道的。那總之，今天影片会非常的精華，都是我使用多年的三星經驗濃縮而成，不藏私，全部一次教給你。今天呢，我也會一步一步的帶大家逐步設定啊，最簡單也最完整的懶人教學，保證看過之後就一定會學會。而且有一部分設定，我猜應該也適用於其他的 Android 手機。那不過在開始之前呢，如果你是第一次來到我的頻道的話，我是好放台放。我的頻道主要會有最新的科技開箱上手以及使用過後的心得評測，用最真實的分享來幫助大家買到最適合自己的科技產品。那我們就開始吧。那我們第一個來講就是這個 AOD Always On Display 的部分。那看到這次的 AOD， 它除了一般的時鐘以外，它這次還可以顯示你的桌布。哇，這個設定是我覺得 S24 Ultra 今年度最大的更新。那我們就來看一下這個設定要怎麼開啟。第一步，我們就是到這個設定裡面，然後我們去選擇這個鎖定螢幕與 AOD， 點進去之後呢，這邊可以看到這個 Always On Display， 點進去，然後記得把這個顯示鎖定螢幕桌布開啟。這樣子的話，你就可以显示你的這個整個桌布的部分。如果你沒有開啟的話，就是一個黑色的，然後是時鐘加上一些資訊而已。但是如果你有開啟的話，它就可以顯示你整個桌布的樣子。那我覺得這個是非常值得開啟。然後再來，如果你覺得這樣的桌布設定還不夠的話，因為它只能顯示有沒有開啟嘛，你可以去下載一個 App 叫做 Good Lock。首先，你先搜尋三星的應用商城，點進去之後呢，搜尋這個 App 叫 Good Lock， 點進去。就是這個第一個這個圖案，其實有很多的 App 都會在這裡面使用。那這個東西我簡單介紹一下，它其實是一個三星官方的一個 App， 裡面有很多很好用的外掛功能，非常值得大家去下載。那今天點進去之後呢，你就會看到說，它其實有很多的東西可以去載。那你可以看到我已經載了一部分。那關於剛剛的 Always On Display 的話，是這個 Lock Star， 你點選進來之後呢，它就可以顯示說，右邊這個是沒有顯示桌布，左邊這個是有顯示桌布的。再點一下，你就可以開始進行它的排版，像這個時鐘要排在哪裡啊？然後這個的樣式也可以去做調整。你可以看到說，左邊這邊有4個小的圈圈，你點了之後呢，它可以選說你是想要這種最簡單的，還是想要有一個通知的樣子。我自己覺得通知的樣子蠻好看。那你甚至可以選說你想要3個，或者是1個，或者是2個。然後下面這個是媒體播放顯示器，就是你可以在鎖定螢幕的時候去調整你播放的音樂啊，或者在看的東西。那連右下角這個快捷鍵的部分你都可以選擇說你知道很多種還是2個。那很多种有很多格式，就是還蠻值得你去玩一下，那就可以去試用一下。那我自己是調成這樣，我自己覺得有2個通知，然後加媒體播放顯示器，再加這樣的時鐘是最好看的。那好，我就可以按 Save。那這樣子的話，你只要鎖定螢幕，你只要點一下，這樣它就可以顯示說你目前的通知。那如果你有在播放音樂的話，這邊就會顯示音樂。所以是一開始我一定會做的，這是 S24 Ultra 很推薦的一個設定，就是 Always On Display 的調整。然後再來下一個我想調整的就是導覽列的部分。三星剛出廠的時候預設都會是像這樣3鍵的這種傳統3鍵導覽列，他們真的超愛這個。但我自己習慣是手勢，我就帶大家來看看這個是要怎麼調整。那首先一樣是進入設定的部分，進入設定以後呢，你就直接搜尋這個導覽，它就會出現這個導覽列的選項。點進去之後呢，再點這個，它就可以讓你選說你是想要3鍵的傳統式按鈕，或者是滑動手勢。那我自己是蠻推薦使用滑動手勢。之前其實你在點這個更多選項之後，它其實還有一種滑動手勢，是你中間往上是滑是 Home， 右邊是多工，左邊是返回。但現在這一次，因為它想要用這個搜尋圈的部分，所以說它把這些東西都先移掉。但其實是有辦法加回來，這部影片就會跟你講怎麼加。那我們就回到剛剛的 Good Lock 裡面。那 Good Lock 裡面有一個東西叫做 Nap Star， 這個就是它的一個外掛。那只要把這個開啟之後呢，再點選這個 Enable Extra Gesture Setting， 這個把它打開之後呢，你再返回剛剛的這個滑動手勢，你有沒有看到？它就多了這個。那這個就是之前我剛剛講的這個，它可以選擇說這3個區域個別是多少，就是你可以一個是 Home 鍵，一個是多工，一個是返回，你還甚至還可以調它的位置。然後再來就是它這個手勢提醒是可以關閉，你可以把這個關掉，這樣你看。它顯示的整個螢幕面積就會更漂亮一點。那我自己是習慣後來我是習慣用這個2側滑動啦，這樣子的話就還 OK， 然後整體來講使用也還不錯。那這就是這個隱藏導覽列和導覽列手勢的設定。那即使你這樣隱藏下來，很多人就說，那我的那個搜尋圈可以用嗎？其實還是可以的，你長按
它還是可以進行搜尋，所以這個部分是沒什麼問題的，就也不用太緊張。然後再來就是剛剛有些人可能會覺得說，這個手勢有點少，他想要更多的手勢操作的話，那這時候我們就要介紹下一個軟體，叫做 One Hand Operation。那這個軟體其實也是在 Good Luck 裡面可以搜尋得到。你進去 Good Luck 之後呢，在這下面，在這個 Live Up 裡面有個 One Hand Operation Plus， 這就非常推薦你去下載。當下載時呢，它其實就會分非常多種，像是這個是左邊的觸控點，右邊的觸控點，它就可以做很多側邊手勢的設定。像是我設定說，它在右邊觸控點往左的時候呢，是返回就回到上一頁，然後往上是開啟多功，它就可以開啟多功，然後再往下是 Home 鍵，就是回到桌布。其實這都可以做非常多的設定，讓你的整只手機的單手操作體驗是更好。它甚至可以做到滑動并按住，像是我往左滑動并按住，屏幕就熄了，這個是非常方便的一個設定。那你可以自己去玩玩看，說你的設定是想要什麼樣子。那我自己的設定會長得像這樣，就是返回啊、多功，然後往下是 Home 鍵。我自己覺得這個設定是一個蠻舒服的一個設定，也推薦給大家。然後此外，我自己還很推薦一個私人設定，是往下滑動時開啟單手模式，這樣其實是非常方便，因為你在使用時，你拇指往下，單手的操作就不會有什麼問題。好，在眼尖人可能會發現，我的這個多功顯示怎麼好像跟之前不太一樣？這時候就要介紹下一個軟體，叫做 Home Up， 它可以去調整你的多功排版。那這一樣是在 Good Luck 裡面，你進來之後呢，在 Make Up 裡面這邊有一個叫做 Home Up， 點選之後呢，我通常使用都是這個 Task Changer， 它可以調整很多種樣式，像你可以調整這個是條列式，就最一般的一開始的樣子，然後這個是一格一格像平板那樣，然後這個是堆疊，我自己是覺得堆疊是最符合我的。然後下面還有很多選項，像你可以把它調成就是比較小的版本啊，像這樣。它就变得比較小，那就是蠻奇妙的，可能比較好滑吧，單手比較看得到。然後很多設定，像你要不要開啟這個 App 的標籤啊，要不要搜尋 bar， 要不要它推薦你給你 App， 都可以自己做調整。那我自己是覺得這個堆疊起來的感覺是最好，所以我會做這個設定。然後再下一個設定，我想介紹的是關於相機的部分，然後一樣是在 Good Luck 裡面 Camera Assistant 這個。Camera Assistant， 那進來之後呢，你就可以首先我第一個會加的就是這個變焦距離。首先給大家看一下沒有加的樣子是長什麼樣子。沒有加的話，你就可以看到只有 0.5 倍、1倍、3倍和5倍。那我自己習慣上，我會把這個焦距加了2倍和10倍，因為這是我很常使用到。至於100倍這個，我真的是比較少使用到啦。而且你這邊其實你就可以看到說，它這個2倍和10倍是有做高解析度感應器陣列轉換裁切圖，所以它其實是一個類似無損的概念。但這兩個我非常推薦開啟。你在拍攝時呢，你看就直接多了這個2倍和10倍，非常的方便好用。然後在這 Camera Assistant， 我還有推薦幾個設定，是我會把鏡頭自動切換把它關閉，因為我不喜歡它幫我自己選鏡頭，我喜歡直接用原本預設好，我想要用5倍就是用5倍的鏡頭。然後如果有些人覺得三星的照片是比較銳化的話，你這邊可以把柔化開啟，可以要中啊或者是高，就看你個人的喜好。好，然後下一段我想介紹的是關於充電和省電的部分。那這部分我會使用的是模式與日常行程，也就是大家之前熟知的 Bixby Routine。好，那在講下一個技巧之前呢，要先來歡迎我們這次的贊助商 New Coast， 一個專注於潮流和生活的質感選物品牌。他們今天帶來多款獨特的 S24 Ultra 保護殼，接着就來一一介紹吧。首先第一款是我們的老朋友 Spigen 的 Ultra Hybrid 防摔保護殼。那這款走的是透明結構設計，模擬手機的內部設計。除了好看以外呢，內層角落也都有氣墊，那前後也有增高設計，平放在桌上也不用擔心刮傷。然後再來是 JT Legend， 除了具備 SGS 美國軍規防摔認證以外呢，這次的保護殼主打的同時搭載 MakeSafe 磁吸和金屬支架，讓你可以搭配市面上所有的磁吸周邊產品。而金屬支架讓你可以直立或橫立你的手機，輕鬆追劇看片。那支架款具備2個顏色，透明色和透黑色。而如果不需要支架，他們也有只具備磁圈的透明款。搭配這款保護殼 ，Android 手機使用者也能享有與磁吸周邊搭配使用的便利性。那下一款手機殼是 Subcase 的抗震防摔支架保護殼，主打極致防摔。除了背面10分保護以外呢，它的正面有2種選擇，一種是具備保護膜的正面邊框，一種是只有邊框的版本。那具備保護膜的邊框真的是蠻有趣的，第一次看到這樣的設計，讓你的手機正面螢幕防護更極致。而這款的背面也有一個支架，厲害的是這款支架還可以當做指環使用啊！但更猛是它還提供長輩很愛的皮帶夾扣套，讓長輩可以把手機掛在腰間啊。那最後一款是 iBlazon 的 Cosmo 極致防摔保護殼，跟剛剛一樣主打極致防護，而且正面一樣具備保護膜，但整體的設計就不再陽剛，還多了鏡頭蓋保護鏡頭。重點是這個
鏡頭蓋還可以當做手機支架使用，超級聰明。那這款除了無線充電以外呢，也具備磁圈功能。那最後2款手機殼都是比較新的設計，雖然都比較有分量感，但是真的都是極致防護。總之，再次感謝贊助商 NewCoast， 有興趣的都可以去他們的選物網站上看看。那我們就進入下一個環節吧。好，那我們就來介紹這部分吧。那首先就是一樣到应用程式裡面選擇這個日常，它就出現這個模式與日常。那跟大家快速介紹一下，我有2個設定。那第一個就是關於充電的部分，因為我希望它在晚上睡覺時呢，可以關閉快速充電和無線的快速充電，然後開啟電池保養。因為其實現在原本設定裡面呢，還有個基本電池保養，那它就可以選說是基本、最佳化和最高。那最佳化的話是它自己系統去幫你判斷你的使用習慣，就是你什麼時候會起床。不過我覺得這有點恐怖，因為有時候我會提早起來，或者是晚點起來，那電池就不會充滿。那最高的話是又有點太激進，因為它每次都只會充到80%，所以我就覺得不是這麼的方便。那我現在的話就想要經過这個日常使用，去自己去設定時間來開啟和關閉這個無線閃充和閃電快充的部分，然後開啟這電池保養。在這邊也跟大家講一下我是怎麼設定。那首先進來的話，你就可以讓說，我設定的是，如果我半夜12點到隔天早上7點，我這2個快充會是關閉的，就是讓它不會進行快充。因為那時候我在睡覺，所以我其實並沒有想要它很快速的充，它可以慢慢充一整晚都沒有關係，所以我讓它快充的部分都關閉。然後當這2個超過7點之後呢，這2個才會恢復成之前狀況，因為那時候就是白天。那我在外面如果突然想充電的話，希望可以快速充了，所以我會先這樣設定。然後再第2個設定就是關於電池保養，就是在晚上的半夜12點到隔天早上6點半，這時候我會希望它最多就是充到80%。這樣不會對電池有個傷害，那我這邊就直接讓它開到最高，就是充到80%的時候就是停止，而不是原本的100%，然後這樣子。這樣子的話，其實我覺得對電池是最好。那等於說我在6點半之後呢，這個電池保養會從最高切回去原本的狀態，就是基礎就充到100%。所以說6點半的時候，它才會開始把80%的電池充到100%，然後是慢慢充的方式。這樣其實差不多半小時就夠了。所以說我覺得這樣的設定是蠻符合的。那也是我自己最常使用的模式與日常行程，就是給大家參考一下。如果你想要保護電池的話，我覺得這樣的設定是一個蠻不錯的設定。那如果你有什麼很不錯的設定，或者是自己的私房行程的話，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訴我。然後再來呢，下一個我想介紹的就是一些關於桌布的設定啦。因為你可以看到我的桌布其實是5×6。那這個設定方法其實很簡單，就是長按桌布的一個空白處，進入這個設定之後呢，我就會習慣把這個網頁組合改成5×6，然後應用程式也改成5×6，然後資料夾改成4×4。我覺得這樣是一個蠻不錯的設定。那也有人是可能會想要之後只有主畫面，那我還是習慣是主畫面加應用程式啊，因為這樣你才可以有一個像是抽屜的地方，把一些不想要的 App 存進去這樣子。然後再來下一個設定，我拿到手機裡面做的就是開啟這個杜比全景聲的部分 ，Dolby Atmos 的部分 ，Dolby 這個打開，我就把這個 Dolby Atmos 打開，然後直接設成自動。然後再來下一個部分是解析度的部分，因為三星其實手機出廠的時候呢，我如果沒有記錯，它解析度是設在1080p，其實這非常可惜。那我自己會直接把它強制改成 QHD Plus， 就是2K 的部分，然後我會把這個動態流暢度改到最佳，這2個是我覺得一定要設定。然後這樣基本上手機的設定就差不多，那最後再做一些畫龍點睛的部分。接下來我想介紹的是 Good Luck 裡面一個叫做 Nice Shot 的 App。那這個 App 其實蠻好用，因為它可以幫你的截圖增加一個 Delete Button。先解釋給大家看，說沒有 Delete Button 的截圖長什麼樣子。你剛剛說這邊是沒辦法刪除，但你有時候你就是手賤不小心按到截圖，或者是你截錯圖了，你就沒辦法刪除。你要進去媒體播放器裡面慢慢刪除，這樣其實蠻麻煩。那自從你下載這個 Nice Shot 之後呢，你再進去這個 Add Delete Button，你這樣再截一次圖，你看到沒？這邊就多了這個刪除的部分，你可以直接在這邊截錯就刪除，它就直接寫說螢幕截圖已刪除。我覺得這是一個非常好用的設計。好，然後再回到這個 Good Luck 裡面，最後一個我想介紹的是這個 Sound Assistant。那這邊的話，你就可以對你這個加減音量這邊做非常多的設定，像是這樣上上下下設定。首先可以改變說你每次按一格的那個變動的程度，像如果你看我改成5，它就是從25、30這樣慢慢加。那我自己習慣是用10啦。然後再來就是你可以設定說它想長的樣子，像是位置啊，或者是長度，或者是左邊右邊顯示音量要不要显示音量，這些都可以做設定。然後再來就是這個部分，這是我那時候開箱還是新的有提到的。你假設你選之後，
那往下滑其實是可以改變它的那個樣式，你可以把它弄得比較窄一點啊，就不會這麼的飛。那這部分就看大家個人的喜好，其實它有很多款，然後你甚至可以把它改成像這種圓形的，這都有，就看大家自己去操作一下。那我可能還是習慣原本。好，然後這差不多就是這個 Sound Assistant， 其實也是蠻好用，大家可以進去裡面玩一下，看你自己的喜好。我覺得3天手機就是有這個好處，就是它的客製化的設定非常多，雖然都藏在世界的各個角落，不過如果玩上手的話，真的可以把手機調成你想要的樣子。那最後我再介紹一個我觉得很好用，就是這個側拉面板啊。這個側拉面板進來之後呢，我只有設一個，就是這個天氣，就是我通常就是出門前我就這樣一拉，我就知道今天的天氣是17度，然後可能晚點會有陣雨。那假如我再點一下進去呢，它就進入這個天氣 App 裡面，就會有非常多什麼時候會下雨啊，明後天的氣溫是如何，我覺得是一個非常好用的 App。那這個側拉面板是我覺得很好玩的地方，你可以設定，像我只有設天氣，你也可以設定一些像是你想要快速撥號啊，或者是想要用一些應用程式，這個都是可以在裡面設定。我自己覺得這東西非常值得玩。那它還可以額外去下載非常多的這個 panel， 你可以去像是可以看你的手機狀態啊，或者是做一些控制的設定。這個是非常實用，那我自己最實用就是這個天氣的部分。好啦，那差不多就是今天的影片啦，不知道大家都有沒有學會了呢？那有哪一個設定或秘籍是你覺得特別實用的，或者是你自己有什麼獨門的設定，或者是激推的 App 一定要安裝的？底下留言分享一下吧。那最後再次感謝贊助商 Newcoast 贊助今天的影片，那有興趣一定要去他們的網站上看看。那最後，如果你覺得今天影片有點幫助的話，記得訂閱一下我的頻道，幫我衝刺一下10萬訂閱的獎牌吧。那記得把這部影片分享給你所有使用3星手機的朋友，或是 Android 手機的朋友啦，那我們就下一部影片再見啦，悄悄，拜拜。